这个是查什么的？在 D 你那边。对。你也去北京是？在 D 那边。我现在走到 D 这里来了。他刚刚那个人让我到 D 这里来，太慌了！这是我第一次一个人坐飞机，上一次坐还是3年前，16年，跟同学一起去外面玩的时候坐的，然后全程都是跟着他走的，其实我不知道坐飞机流程是怎么样的，很慌，我现在很慌。地在这里，到地了，然后要干嘛？现在要干嘛？我没扫，怎么给我案情膜来了？我又要剪视频了，开始剪视频。41A， 就是这个。现在已经到达北京了，在机场出站口这里，在等另外一位作者，他也说要到了。我在拍你啊！好，终于等到了这位作者，我打了无数个哈欠。好困。现在已经是11点17了，然后北京不冷哦，我穿着短袖一点都不冷哦。很舒服，很舒服的天气。我现在已经到房间了，终于到房间了，已经是11点半了。今天在外面折腾了一天啊，真的是从早到晚，要赶紧洗洗睡了。